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黄韵晨。先来为您介绍这一节国际话题的来宾，第一位是我们的文化国际所教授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我们的淡大战略所教授李大中。主持人好，大家好。好，现在美中的关系是逐渐缓和了吗？我们来看到啊，现在呢，这个中国大陆已经暂停对美国的船舶去征收特别港务费，为期1年了。这是在10日发布的新闻，就是因为这个之前嘛，这个美中啊互相针对这个船舶停泊来去针对特别费。那现在呢，10日了，中国大陆宣布要来暂缓1年了。另外呢，中国大陆也暂停去制裁5家美国企业，这也是中国商务部在10日公布的，说呢停止对韩华海洋株式会社的5家美国相关子公司去实施反制措施，为期也是1年的。而另外呢，这个李成钢啊，他也去见了美国商界哦。包括呢被列为不可靠实体清单公司的，他都见了，这就是包含了这个科恩集团以及美国的生物科技公司英美纳公司的首席执行官哦。不过呢，中国还是保留了这个英美纳在这个不可靠实体清单上面，但是它已经解除了其对中国出口基因测序仪的限制了。好，虽然看起来这个美中的关系逐渐缓和，像是很多的经贸方面呢都已经陆续的恢复了，但是在稀土的方面，中国大陆还是紧紧的抓的不停哦。我们来看到啊，像这个是这个联合的报道，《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说呢，中国呢你推啊要验证终端用户的系统，来简化稀土和其他受限材料对美出口的流程，就是要排除是美国军方有关的公司去购买稀土哦。同时，它也会加速其他公司的出口审批，而这个做法呢，其实就是去参考美国的做法。这是2007年美国开始实施的，它允许经过认定的陆企以一般授权的方式购买受管制的化学品或是晶片制造设备等物品，无需每次申请，但是需要接受政府实地稽查与合规来核审。好，而中国大陆把握这个稀土，它不只是自己国内有很多的稀土啊，它在其他的国家呢也是陆续的要来掌握这一项资源。我们来看到啊，这个是大陆的这个副总理，他也前往西非，像是西非国家几内亚还有狮子山政府的邀请啊，这个副总理刘国中呢，他11月10号到16号是出访两国，并且将以习近平的特别代表身份要出席几内亚西芒杜铁矿项目的投产仪式哦。那这个是铁矿资源是相当的重要的，但是呢，其实中国大陆呢在军事方面呢也是不可以被忽视的。现在呢，不止福建舰，哇，这个法国媒体都特别去报道了中国大陆的福建舰哦，说不止福建舰啊，中国单翼的服役人就已经超过了半个法国的海军呢。这个是法国的费加罗报的报道说呢，福建舰服役当天呢，中国是同步列装了6艘不同的型号的主力战舰，还有7艘的军舰，总排水量是高达了17万吨。这个吨数呢，就等于是法国海军总吨位数的42%，就等于是一天就已经有入半个海军了。哇，中国一天就可以打趴这个法国这个一半吗？好，另外啊，现在中国的解放军啊也陆续在公布这个福建舰的一些画面了。首先呢是这个歼35啊首次的弹射放飞画面公开了，这是11月15号的时候，中国第一艘的电磁弹射型航母福建舰正式入列。从下水到入列呢，1200多个日日夜夜，福建舰各位官兵见证了福建舰的一个个首次，这个是它的一个纪录片哈。而同时呢，这个在中国成军76周年的时候呢，也成立了一个主题微电影，叫做《梦远》。这个微电影当中呢，歼20战机的飞机呢，也是弹射瞬间呢，哇，气场拉满了，这个画面是非常的震撼。当然呢，还有这个中国陆军公开了朱日和的演习大场面，这个是央视的独家公布画面。朱日和的野外驻训场呢，来看解放军人民大陆超燃的一个大场面。哇，中国大陆的这个演训画面呢，总是一个大场面哦。这个不论是纪录片还是这个微电影呢，画面都是非常的震惊的。好，不过美国呢也不会让这个中国大陆不断的发展军武。
美国自己呢，陆军也要启动这个天厨计划，誓言这个2至3年呢，要自力生产100万架的无人机，就是希望呢能够提升战场的侦察、攻击与反制能力。好，美中军事方面不断的在对峙，不过在这个经贸方面呢，看起来是似乎有一个停战的趋势吗？我们来请教邱毅委员。大家看了今天电视墙的内容啊，一定会发现，整个电视墙的主角是谁？就是李成钢。卢特尼克看不懂中文，如果他看得懂的话，他心里一定有非常难过的感觉。中美双方在西班牙马德里谈判完了以后，双方都耍了一个招数。美国方面由贝森特出面，他发现中国的谈判队伍里面好像何立峰好对付，王文涛也好对付，就是那个李成钢啊最难对付，硬得不得了，而且头脑反应又快，嘴巴又犀利，所以呢他就耍了一招，他就开始从媒体放话，说中国谈判队伍里面有一个很不受欢迎的人物，都不守规矩，都不请自来，而且表现出一副战狼的样子，把中美谈判的气氛都破坏了。他们不希望跟李成钢谈了。结果呢，中国也回应了一下，中国说你美国的谈判队伍里面也有一个坏蛋，那个坏蛋叫商务部长鲁特尼克。这个鲁特尼克呢，在里面常常扮演了所谓鹰派的角色，也破坏了中美谈判气氛。结果双方这一来一往之下，你发现最后结果是如何？卢特尼克消失在美国的谈判队伍里面，因为被媒体骂到臭头，所以后来决策者川普也动摇了，所以卢特尼克不见了。可是呢，在中国的谈判队伍里面，你发现虽然李成钢被贝森特挑出来骂，可是他的角色啊变得更加的重要，所以我才讲嘛，我说卢特尼克看了这个结果，他心里一定很难过。其实啊，就谈判来说啊，制度上大陆的制度上面的有利就凸显出来了。第一个制度的有利，就是他谈判的过程，他的招数、他的战术、战略都不容易泄露，因为面对媒体也不敢做文章啊，媒体也不敢逼问啊，他们也没有像是西方的国会啊，所以也没有人在国会里面那么一定要官员回答某些问题啊，所以在谈判的过程里面可以做到完全的保密。所以呢，这一种谈判，你认为最后赢家是谁？当然是中国大陆吧。以美国现在的情况，他怎么在谈判的过程里面怎么会占到便宜呢？好，接着谈到稀土，贝森特说啊，现在美国搞了一个特别矿产的联盟，包含 G7 之外呢，有什么？有乌克兰，有澳洲，然后有格陵兰，有日本，也后来又加上了在中亚里面的那5个国家，希望说2年内啊就要赶上中国大陆，那就不再受到稀土的制约，那头顶上的那一支达摩克利斯之剑就没有了。可是事实上，贝森特把问题想得太简单了，在华尔街炒股票的人毕竟不懂实际的制造业。说实话吧，以高盛全世界最重要的投行高盛的评估报告，高盛就告诉你啊，美国的稀土输在哪里？不是输在有没有稀土的矿产量，而是输在美国对稀土的精炼跟加工。而且美国要多少年才能赶上中国大陆？如果中国大陆停滞不前哦，美国至少要花10年的时间，甚至15年，他才能赶上中国大陆。问题是中国大陆
不是像龟兔赛跑里面那个懒惰的兔子，它在那边睡觉，它继续往前冲。所以美国要赶上中国大陆在稀土方面，要摆脱稀土对美国的制约，我看非常非常的困难。那在这样的一个工业的制造业的基础之下，中国大陆的军事力量当然越来越强嘛。这个就是修昔底德陷阱告诉你的精髓。经济好，综合国力就强，它就支撑了你的军事力量就越来越强。11月4号，除了福建舰之外，还有6艘的主力舰出来了，其中最受瞩目的就是075湖北舰，它排水量4万吨，就是典型的轻型航母2栖攻击舰。把这7艘的主力舰，包含福建舰加进来，它的排水量17万吨，是法国整个海军的军舰的排水量的42%，等于法国海军的一半。你不把世界各国吓死吗？中国大陆一天所展示出来的海军的实力、新生的力量，就是你法国现有的海军的排水量的吨位的一半。你想想看，这样的军事力量的发展实在是快的让大家啧啧称奇。是，接下来请教李老师。对，我也补充一下这个，因为的确法国媒体有注意到说，福建舰这个入列啊服役那天，其实总共有7艘解放军的这海军军舰服役了，因为福建舰是8万多吨。那当天总共服役的舰只是7艘，17万吨。那还有哪些？就是刚才委员所说的075 2栖攻击舰，还有一个是093快速油弹补给这也是很大吨位的船。那除此之外呢，还有052D 2艘这是7000到8000吨的这个中国大陆的主力的驱逐舰目前它已经服役了30几艘。那还有一艘是055这个万吨的驱逐舰。这吨位是超过于目前美国主要的这个作战舰艇。那还有一艘是远洋的侦察舰，所以这7艘一共加起来就是17万吨，所以速度是很惊人。那其实这篇《费加罗报》引用的是美国智库CSIS 的一个统计。那重点是因为美中之间这种海洋这种实力的对比，其实不是1天2天，因为中国大陆在发展这所谓的海权至少是30-40年。只不过是最近10几年，它的速度跟效果是很明显大家会看得比较在集中。那目前来说，中国大陆海军主要的这个实力还是透过大概驱逐舰跟护卫舰护卫舰就是我们台湾所熟悉的巡防舰，大概有90几艘。那除此之外呢它的潜舰大概还有70艘左右。那当然是目前是3艘航舰是大家最关注，那未来有可能是以6艘航舰为主力。这个总共的这个航舰的数目，当然可能还是低于美国目前大概有11艘航舰为主力，但是大概全世界放眼下去，很少一个国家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在后面急起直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刚刚讲到那个稀土的确，因为我们仔细去看这个川普跟习近平见面之后，其实双方官方所呈现的这个重点还是有别。因为我们知道，以美国白宫公布的事实清单，它洋洋洒洒列的都是美国认为看得到的，这个北京方面的这个让步啦，或是释放对美国的一些善意。那时候他们说是4个承诺，10个具体行动，可是几乎是在同一天。假设我们去看中国大陆商务部它大概也有一个比较对等，就是以中国大陆角度来看，它列出的是他们认为美国所释放的这个善意跟让步，其实就是主要是3点。第一个就是芬太尼降10%，那第二个是对等关税24%，美国是延后1整年。那第3个其实是一个相对还是一个互换的，意思是说就是中国大陆的稀土管制的措施延后1年，但重点是什么？有几个字很重要，就是要对的是美国的释放讯息9月19号所谓的穿透性的这个规则延后实施1年，主要就是关联公司子公司的规定。那中国大陆是，我把这个几个字再念一遍，中国大陆把这个稀土的措施延后1年，而且会研究细化的具体方案。这就是这几天我们在媒体上所看到各式各样的一些报道跟分析。
意思是它不可能完全不会有稀土管制，它会有一个比较精简版的稀土管制措施，而这措施是比照美国的外国直接产地规则，还有终端用户的认证，其实是完全是用美国那一套，但是它会有在未来1年内，大家会陆陆续应该看得到，所以双方还是你来我往就是高手过招。用美国的这一招来对抗你自己美国。好，接下来我们来请教张延廷将军。海军是以吨位数来显现出它的战力值。那现在中国大陆的海军呢，我认为它是有3个特色。第一个，它现在就是它的成军速度快。那我们看这个福建舰的航空母舰，它从2022年下水到2025年的11月5号成军，才3年多，所以速度算蛮快的哦，吨位又快又大，然后这个速度又快。我换句话说，这个是展现它的这种科技力。那第二个我看呢，在地缘战略上，中国大陆是采取其中优势，没有像美国的航空母舰呢，它在遍布3大洋，包含印度洋、大西洋还有太平洋。那中国大陆是居在南海跟西太平洋。当然，这个航空母舰这3艘，无论不会到印度洋，更不可能到大西洋。所以中国大陆有一个集中的优势，你集中战力就一集中战力上是比较容易发挥。那你一分散的话，就变成贝多力分，力量会分散。它又采取的是一种地缘战略的集中。第3个，它的优势在哪里呢？它就是新的武器装备，像这是歼35或者歼15T，它都是变成新式的。那新式的装备加上它空警600，那就变成我们要形成一个网状化作战，就变成它新的航空母舰，那也新的飞机也上来，那就变成整个这是新的一个战术战法，因为它的整个战局都改变了，作战的形态也会跟着改变，是这个样。那我们现在来看呢，这个福建舰的航母成军呢，也展现了它我认为它展现了4个特色。第一个当然就是科技力嘛，第一艘的这个中压这个直流的电池弹射出来了。那换句话说，它这个科技力的这个进展的速度有它的一个条件啊，它这个所以具体呈现的这个结果，这是科技力。那第二个呢，它的飞机的构改也蛮快的，构型改造，因为这个在陆地机场起飞的跟在航空母舰上起飞的是不一样。它的这个弹射的装置在鼻轮上面的弹射装置，还有它要挂捕捉钩的，要落在航空母舰上面，这个都要经过构型改造。那构型改造，你把这个歼15T加了一个 T 之后，就变成弹射的，这构型改造也蛮快的。然后这个歼35也要变成加设弹射的搭配的这种一组套的装备进去，还有包括的这个落舰的捕捉钩，这个也是经过构型，它构型改造的速度也蛮快的。这是我认为这是第2个特色。第3个来看呢，它这个空警600上去之后啊，这个空中预警机它变成定翼机了，由空警200变成空警600，变成系统化作战的能力就出来了。将来打这个在空警600飞起来之后，把航空母舰周边的海上动态、空中动态一览无遗，掌握得很清楚，变成战场透明化。是这样。那我们来看最后一个，我认为它这个放飞的速度变快了，因为电池弹射速度就快，比你滑跳起飞的速度要快，而且载弹量可以满载带量。为什么？它有电池弹射啊，不用靠自己的推力啊，靠电池弹射的推力就把它推升啊，变成满载弹量，它的战力也会比辽宁舰跟山东舰来的大很多。好，中国大陆的这个军事力量真的是越来越厉害。另外，我们来看到呢，现在美国啊，在中东方面的外交政策是出现了重大的转变吗？这个是叙利亚总统呢，哇，他前来白宫了。这一位总统呢，他去年美国还悬赏1000万美元要去捉拿他，他是一个圣战士夏拉。如今呢，他竟然是成为了叙利亚总统在白宫与川普举行历史性会谈，这是否意味着美国在中东的外交政策发生了转变呢？我们来看到这张照片，这是20年前他在美军的他还被美军给压在伊拉克的基地组织战俘的哦。结果他现在呢是踏入了白宫，而川普也说呢，这个夏拉是个硬汉。过去他身为圣战士的艰难经历呢，有助于他重建饱受战火蹂躏的国家。好，而现在呢，这个叙利亚总统进入了白宫啊，川普也宣布呢，要延长对叙利亚的豁免制裁180天。美国呢一直在推动某种协议，期待能够结束叙利亚与以色列之间长达数十年的敌对状态。尤其在小阿德赛垮台之后呢，美国势力也进入了叙利亚，取代俄罗斯与伊朗。美军也将进驻大马士革南部基地，就近监控黎南真主党还有加萨哈马斯的动向。似乎呢，美国呢也是在帮助以色列，要来减少一位敌人吗？
好，不过这个叙利亚总统呢进到白宫啊，他是这个规格还是不太一样的，毕竟两国没有建交，是没有国旗、没有摄像机，而且呢他是从侧门进入白宫的，他并没有从正门进入哦。也没有享受通常美国总统亲迎为国家元首礼遇的礼遇，而记者们呢，也是在会见开始时也没有被邀请进入白宫的椭圆形办公室。但是啊，我们看到一些画面啊，就是叙利亚总统夏拉呢，他在与川普结束会面之后呢，他也是在白宫外头呢，跟其他的叙利亚人来打招呼。那叙利亚民众呢，也是非常的热情。好，另外呢是看到啊，夏拉啊，他在见川普之前呐，非常的特别。他竟然还跟美国的中央司令部司令一起去打篮球，哇，这真的是跟以前的其他的国家联手，可能这个行为是不太一样的。好，但是我们来看到啊，其实前叙利亚政权阿德赛呢，他过去2次就曾经出访中国，甚至还签署了“一带一路”协议哦，跟习近平还有李强会面，被外界视为他是比较亲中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画面，哇，他之前有跟习近平见过面。不过呢，在去年这个阿德赛政权被推翻了之后，新上任的夏拉总统则是多次的与川普会见。那么叙利亚政权呢，似乎也逐渐的转为亲美了。川普不止跟这个叙利亚总统夏拉会面，那个时候还有沙国的王储穆罕默德的，似乎就代表说这个中东的政策，美国也是逐渐的在转变了吗？好，另外我们来看到这个印度的部分啦，印度呢发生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恐攻爆炸事件，这是发生在印度首都的地铁站。当时呢，有一辆行驶缓慢的汽车在红灯前面停了下来，结果车内突然发生爆炸，冲击波及了邻近车辆，并且引发了连环火灾。这个火势非常的大，烟雾弥漫。好，造成了至少有10人死亡，超过30人受伤。而现在呢，印度方面是怀疑这可能是亲巴基斯坦的恐怖分子所干的行为。好，这个是巴基斯坦境内的恐怖分子策划以孟加拉为跳板，对印度发动新的攻击吗？好，这个是报道内容写说呢，这个是全球认定的恐怖分子哈菲斯赛义德领导的巴基斯坦恐怖组织正在密谋对印度发动新攻击，而且可能把孟加拉作为一个新的行动基地。而且日前呢，这个巴基斯坦外长也去访问孟加拉，印度是非常的关切。而爆炸事件发生之后啊，巴基斯坦也发布了航行通告，说空军、海军进入高度的戒备状态，可能就是为了回应印度可能采取先发制人打击或者是其他形式报复行动的担忧。而现在呢，这个印度跟巴基斯坦的战况似乎又一触即发了。好，这个前 CIA 特工也揭露了这场冲突要该如何被叫停。这个前 CIA 的情报官员说呢，印度和以色列曾经在上世纪80年代年初就计划对巴基斯坦的核设施来进行秘密联合空袭，但最终呢被时任的总理给否决了。当时如果成功实施的话，可以解决很多的问题。好，现在这个全球的局势似乎又多了一层的隐忧吗？我们来请教邱毅委员。看到了叙利亚现在的总统夏拉以前叫朱拉尼，那成为了叙利亚总统之后呢，他就改名叫夏拉。看到夏拉进到白宫跟川普见面，又看到了夏拉竟然在白宫的篮球场能够跟美国的将军们打篮球，而且3分球非常的准。现在最难过的人是谁？应该是在俄罗斯莫斯科非常无聊，每天要打电动玩具来消磨日子的阿塞德。阿塞德巴沙尔从他的爸爸传位给他，父子2代可以说掌控了叙利亚的政权几10年的时间。那阿塞德的走向是什么？他是亲俄罗斯的，他是亲伊朗的，他也是亲中国大陆的，尤其他是伊朗所建立的什叶派，叫什叶派之虎里面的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的角色。但是在去年，土耳其的总统埃尔多安支持朱拉尼，很快的几天时间就打进了大马士革，就把阿塞德政权给推翻了。
那阿塞德逃到了俄罗斯，在莫斯科。现在我说过，非常的无聊，生活非常无聊。前段时间还中毒进医院急救，老婆也离婚了。不过他长得很帅，大概有200公分左右。他曾经到中国去访问，到杭州去灵隐寺，哇，很多中国的小女生看了这个阿塞德，都觉得他好帅哦，长得一点都不像传闻中的那一种恐怖分子的那种形象啊。那么现在回来谈到夏拉到了白宫见川普，你从这里就看出川普的厉害。川普一定有练中国的孙子兵法，叫做为师必缺，或者他一定有学过刘文正早期的一条歌：爱不要给的太多，爱给的太多，对方就会翻天。所以呢，他让这个夏拉在1年前还是美国用1000万美元悬赏的恐怖分子啊，叫圣战士啊。结果现在竟然可以堂而皇之以叙利亚总统的身份进到白宫跟川普见面。但是川普懂啊，不要给的太多啊，所以不让他从正门进来，让他从侧门进来，告诉你说，如果以后想从正门进来，还要再努力。那川普有什么目的？川普要让以色列跟叙利亚之间几十年的恩怨的仇恨可以化解，但是容易吗？不容易啊，因为在大马士革的西南部就有个戈兰高地，戈兰高地本来是叙利亚的，结果在中东战争里面，它被以色列给占领了，而且这一个戈兰高地，它掌握了大马士革以及它附近的水源供应了。另外的，在大马士革的南部叫德拉现在也被以色列的军队控制啊。所以你要化解以色列跟叙利亚之间的仇恨没有那么容易。不过不管怎么样，叙利亚现在走向从原来的亲俄罗斯、亲伊朗、亲中国大陆，现在已经慢慢的转向了，变成亲美国了，变成亲土耳其了。这一个这么重大的一个转变，其实也是代表大国博弈的结果。对，好，接下来我们来请教这个李大中老师。对，那夏拉哈，其实他的这个动作其实应该也很清楚，因为他本来是属于沙姆解放组织的领导者哈，这一般来讲是被西方跟美国认定是极端恐怖势力，但是呢因为去年这阿塞德突然他的政权垮台，那夏拉他的这个掌握的这个派系很快就席卷整个叙利亚，控制整个叙利亚之后，他很快其实就对美国发出政治讯号。意思是说有点要这个洗心革面，重新做人。因为我们知道，过去叙利亚跟美国关系都不是很和谐啊，尤其在2011年这个阿拉伯之春之后，叙利亚爆发内战，其实美国是介入到这个叙利亚的这个内部的纷争当中，美国有扶植一些所谓的这个库德族的势力，来去想办法把阿塞德政权推翻。但是夏拉接掌整个叙利亚之后，成为临时总统，他的动作很多。很快就对美国释放出一个讯号，说我不想与你为敌。所以在这一次他进白宫之前，其实川普早在今年6月、7月就有动作。第一个是解除长年以来美国对叙利亚的金融制裁，它并不是完全解除，金融制裁先解除部分，然后呢又把这个沙姆解放组织从美国所认定的恐怖组织的名单里面拿掉。那这次是进一步。因为对夏拉而言，他要换一些东西就要解除长年以来被国际的孤立，尤其是美国，然后希望跟美国关系正常化，能够让这个叙利亚经济能够更走上比较稳定的道路。所以他也释放出很多的善意包括什么？包括比如说美国比较在意刚才委员所讲的这个以色列的议题，还有境内呢所谓的化学武器等等等等，还有一些他也很承诺对美国说不管是伊斯兰国或是基地组织，我们都会负责把它肃清，我们不是这样的国家以后。但是大家要特别注意是夏拉他也有点在玩平衡策略，他10月份才访问莫斯科，才见了普廷。那有一说因为有人说夏拉还是希望把这个阿塞德前总统引渡回叙利亚，不得证实。但是叙利亚同时这夏拉总统也对普廷有一些保证，因为我们知道
过去其实俄罗斯跟叙利亚关系非常密切，应该是说从2011年之后，阿塞德政权能够稳固，很重要的原因是俄罗斯在后面支持他，包括俄罗斯在叙利亚境内有个非常重要的空军基地，还有海军基地，在这个地中海沿岸。这个基地是过去俄罗斯能够把旗插进中东很重要的一个战略地位的据点。那这一次夏拉10月份访问俄罗斯见普亭的时候，有一说他还是对普亭做出承诺，就是俄罗斯还是可以很安全继续去使用这个空军基地跟海军基地，所以他在某种程度玩平衡。但他最重要的改变是对美国释放出善意。当然我们知道美国并不是那么怎么讲那么天真的，好，就像刚才委员所说，川普还是会看因为目前2个国家并没有真正建立起正式的关系，看你后来的表现，来取决于美国未来要对你怎么做，这是美国目前所采定的策略。好，接下来我们来请教张将军。这个叙利亚现在也采取类似一种弹性，因为为什么？这个我们可以从几个迹象来，因为叙利亚内战呢打了13年半，是那么一穷二白，分了这个6大派系，占了整个叙利亚的面积还蛮大的，18万平方公里，但人口不多，2400万人，所以他这个变成了有点感到四分五裂。现在呢，这个反对派获胜了嘛，阿塞德跑到俄罗斯去了，这反对派现在最重要是要去整合，那怎么去整合呢？我认为他这个夏拉就要去想，那要既然整个叙利亚要从地缘战略来考量，这个就是他比较聪明的地方。为什么？他以前的时候是他后面的大老板是谁？是伊朗。伊朗被以色列轰炸，被美国轰炸之后，就是伊朗核设施啊，伊朗在地缘战略影响力下降了。那这样的话，那他们2个同样是属于回教什叶派，叙利亚什叶派，伊朗也是什叶派啊。但是那现在他要找一个靠山呢，不得不修正路线，因为地缘战略的关系，那就找到美国。为什么？因为以色列背后的大老板就是美国。那现在叙利亚跟以色列还有戈兰高地的这一方面的主权争端呢，那叙利亚说干脆给你好了，那1800平方公里给你好了吧？那这样的话，以色列是不是赚到？那叙利亚得到一些安定，可能要美国的资金，因为叙利亚13年的内战呢，造成一穷二白。现在美金每一个人1000美元不到，很穷，打仗哪有生意做啊？对不对？打仗都在那边，这个大家都逃难，哪有生产？所以没有办法，是因为地缘战略的关系。那第二个呢？因为俄罗斯的影响力衰退，因为俄罗斯要专心在打乌克兰战争啊，他在中东地区的影响力一定下降嘛。那是这个美国事实就要出手下去了，因为现在俄罗斯对叙利亚影响力最弱的时候，你这时候不出手，等到乌克兰战争打完了，俄罗斯会回来哦。那这样的话，美国不是这个大好良机失去了吗？所以川普这时候出手，有他也是从地缘战略的考量。另外我们来看这个叙利亚跟以色列是有历史性的矛盾，因为他们就是我们讲的所有的这中东5次战争叙利亚都有参与。那这样的话，换句话说，那叙利亚的首要的敌人应该是以色列没有错。但是只要是美国能够介入进来的话，换句话说，以色列对叙利亚的威胁，你看以色列有时候派战机去轰炸大马士革，也发射巡弋飞弹去轰炸大马士革。今天叙利亚的总统跑到美国去访问了，那我认为以色列对叙利亚这一方面的军事上的威胁马上急剧降低。那这个叙利亚战后重建最重要的是钱、资金哪边来？美国是这个样啊。那美国有钱啊，美国可以说那个将来叙利亚对美国出产的免关税，那他就开始赚到了，其他都要关税，那叙利亚免关税啊，对啊，那我就是要帮助你经济出来啊，让你叙利亚的经济从战后做重建啊。所以叙利亚现在目前最缺的是这个钱，然后最缺的就是将来叙利亚所出产的这些相关的产品能够外销到美国最大的市场。所以大家都有这个地缘战略的考量，所以才能一搭一唱合在一起。好，看完这个中东的局势，接下来我们来看到这个是中国大陆的列车已经进驻欧洲了吗？
哇塞，首辆这个 Made in China 的长途列车竟然已经在欧洲轨道上面行驶了。这个是由中车集团制造的4列熊猫号长途列车，即将在欧盟国家奥地利的铁轨上投入营运。这是首次哦，有中国制造的长途客运列车在欧洲的铁轨上面营运啊！甚至啊，为了让这个欧洲的旅客宾至如归，熊猫号内部设计了大量的欧洲元素，包括了瑞士的咖啡机。还有奥地利制造的座椅啊，还有制动系统。而由于啊，这个熊猫列车它的价格非常的便宜，所以奥地利西部铁路公司呢还看中它的交车能力真的是非常的快速。因为欧洲的传统制造商因为订单爆满了而供不应求。好，这个不只是欧洲的这个我们说的熊猫号啊，其实这个旧里斯本的铁幕项目呢，也是由中国的竞标者来获得的哦。这个是中车集团呢，因为最近它标到了葡萄牙首都里斯本的铁路项目，结果欧盟委员会竟然说要调查，说他怀疑是有获得外国的补贴，所以要重新去进行审查。但是怎么样？但是中国的这个铁路发展真的是非常的快速，价格又好，所以啊，其实中汽呢在欧洲的首条高铁啊，我们来看到它的行驶速度有多快啊！这个匈塞铁路啊，塞尔维亚段呢已经通车了，首都到边境是只要79分钟，它现在呢已经实现了全线开通哦，就是这个塞尔维亚段。好，将首都呢到边境城市苏博蒂察的通行时间从原本要超过5小时，大幅压缩到最快只要1小时19分钟，而这也是中国企业在欧洲建设的首条高铁啊。而现在呢，这个塞尔维亚总统呢，他也去体验这个高铁的这个行驶速度。他说呢，这里的所有服务均由中国公司提供，而且呢是做得非常的出色。他说呢，希望能够继续与中国来进行深化合作。他甚至很开心的举起了这个国旗啊。好，但是呢，这个中国的建造速度确实是令人叹为观止。我们的欧盟是怎么样呢？速度是远远的落后。这个是欧盟委员会最近提出啊，耗资5000亿欧元的高速铁路计划，要连接整个欧洲大陆，而且还大张旗鼓的宣传。然而呢，背后令人沮丧的事实是，欧洲并没有缩小和中国铁路奇迹之间的差距，反而是日益落后。来看到2024年啊，中国的高铁网总里程数已经达到了4.8万公里了，是欧洲同等速度铁路总里程的4倍。北京的目标啊，是2030年要达到6万公里。那看看现在欧洲是怎么样，只有8500公里而已哦。而且啊，中国列车它的平均时速为320到350公里，而欧洲列车呢，它的平均时速大约只有中国的一半，只有极少数的列车时速超过150公里，这真的是差距一半呢。好，不只是列车的部分，我们来看到电动车，更是中国大陆的一块非常强大的发展。好，现在比亚迪已经入攻欧洲了吗？我们看到欧洲它也拉响了中国制造的警报哦，尤其这个华为基地到这个宇通电动巴士，它都说有资安问题。这个是这个英国的军情6处，他说呢，近期不论是华为的基地台还是中国制的电动巴士，都被欧洲国家视为是一个远端控制入口。欧盟委员会还进一步警告，在尚未落实5G 工具箱规范的国家，应该加速行动，否则啊，整个欧盟会暴露于明显的安全风险之中。军情6处也说呢，中国电动车藏的风险呢，与华为5G 设备类似，都可能会被这个制造商远端透过一个开关给瘫痪。好，但是比亚迪现在在中国，在欧洲这边方面还是卖得非常好啊。尤其啊，它也将在土耳其开始去生产了，以规避欧盟关税，并且缩短交货时间。在土耳其还有匈牙利的工厂呢，都为欧洲的扩张提供了大量的动力，甚至在欧洲也要建设比亚迪的数据中心，也要在意大利去开设设计中心。而目前呢，我们来看到10月份
比亚迪在英国登记的新车数量是超越了特斯拉的7倍哦。这在英国的销量飙升了逾6倍，达到了3900，不是哦，是39103辆车。而特斯拉呢，只有35455辆，这是英国的部分。而德国呢，比亚迪的注册量也超过了特斯拉的4倍，前10月的累计销量，比亚迪只落后特斯拉424辆，这个差距呢是大幅的缩小。好，甚至我们来看到中国大陆的电动车在京东哦，这是一个电商平台，你也可以去买这个电动车而且它只卖21万哦。这个大陆的电商京东新手了广汽集团还有宁德时代推出了新款的电动车 iiUT Super， 正式公布售价，竟然租店购买限时优惠，只要人民币4.99万就是台币21.8万就可以买到了。而你整台车去购买的话呢，优惠价是8.99万，也只要新台币39万元。哇，这个价格真的是非常的优惠啊！因此呢，特斯拉在中国的销量年减了36%，市占率只剩下3.2%。可以看到，特斯拉在中国是面临的压力越来越大了，因为你比这个价钱真的是打不过中国吗？另外，我们来看到欧洲的部分呢，中国的列车也要进驻了吗？我们来请教邱毅委员。我们前面谈到了中国大陆的谈判能力，我们也谈到了中国大陆的军事实力。现在我们要来谈谈中国大陆的制造能力，尤其它基建的能力。在这里，我们谈几个例子好了。第一个例子，那就是熊猫号，也就是中国的中车集团第一个长程的快速列车要在欧洲开始营运了。奥地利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城市，可是呢，在这个美丽城市里面，中国企业的它的效率跟效能一定远远的超过欧洲的国家。为什么？因为中国人做事情比较积极，专注力比较高，所以中国的熊猫号一出来，让欧洲人就艳羡不已啊！他就觉得说，你既比较便宜，车子又稳，然后又快，票价又比欧洲的列车要便宜，而且交车的速度又很准时，所以很受到欢迎。另外的，欧洲的第一个高铁，中国建的第一个高铁也要上路了，就是匈牙利到塞尔维亚。我在被台湾媒体联合封杀10多年的时间，去周游列国。我其中非常喜欢的地方，就是要去匈牙利跟塞尔维亚。匈牙利基本上它的首都叫布达佩斯，布达佩斯就是我们讲蓝色多瑙河的那个地方，它中间有一条多瑙河，多瑙河的西岸叫布达，多瑙河的东岸东面叫做佩斯，所以叫布达佩斯。那另外的到塞尔维亚去，不要忘了一定要到萨拉热窝去看看。萨拉热窝是什么回事呢？它就是第一次大战之前，奥匈帝国的王储带着他的情人到萨拉热窝去看演习，结果被几个塞尔维亚的热血青年把他给杀掉了。也因为这一个奥匈帝国的王储死了，以致就引发了第一次世界大战，又叫做欧战。所以这是一个很有名的城市。如果到了塞尔维亚，要去看一看，顺便坐一坐这个塞匈的这一条高铁线，可以感受到这个跟台湾的高铁不大一样。台湾是窄轨，而在大陆是标准轨。大陆做的高铁是标准轨，标准轨就比这个窄轨呢要来得更加的稳。所以坐在这样的高铁上面，其实非常的舒服，是人间的一大乐趣。而且欧洲的风光跟台湾是完全不一样的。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
式的列车真的在欧洲相当的有竞争力。我们来请教李老师。对我先还是谈一下这个电动车，中国的品牌在这个欧洲的状况啊，因为它还是蛮有竞争力的。因为我们回顾一下，在2023年，其实当时欧盟执委会就曾经开始对于这个中国的电动车寄出所谓的反倾销的调查啊，因为他认为说用比较多的政府补贴，用极低的价格做倾销，好，所以2023、2024其实欧盟跟中国大陆之间谈判来来往往，但最后呢，欧盟还是下了重手啊，他下的重手是可以既有关税带%，忘记这个数字，再加很多，比如说比亚迪增加17%，吉利18.8%，上汽最高35.3%，啊，就是有这么高的关税，但是根据一些研究来说的话，中国大陆即便是主要品牌的电动车，包括一些插电式油电混合，被课了这么多税之后，它进入到欧洲市场还是具有竞争的优势啊。第一个是它的这个车型啊很多元，第二个是它的车还算耐用有效率，第三就是它的价格，即便是被加了这么多关税，还是很有优势。所以这我们可以看到，包括主要是吉利，那吉利主要是在目前大家都很关心它在欧盟的状况，但表现的还是不错的，因为它基本上就有2招，第一个是欧盟你对我打这个法律战，我还是对你法律战回应啊，打这个上诉。第二个是它扩张它的这个产品线，而且它有一些多角化的一些经营，比如说它在匈牙利、在土耳其有做电动车的这个组装厂，有点是能够借由这个方式能够降低关税对它的一个威胁。那除此之外，在全世界各地，包括在美洲，包括在日本，它专门要设计符合日本的这种小型的电动车，还有泰国、巴西这些新兴市场，它也做了很多努力。所以以吉利而言呢，它海外的市场基本上是对它来讲很重要。但现在有个比较新的挑战是，反而在国内市场里面，它面临到比较多或是大陆讲比较卷的状况，就是国内很多电动车品牌对它形成一个重大的挑战，所以它的这个市占率反而是下滑，重点在于海外的市场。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好，中国的列车已经在欧洲首运了，我们来请教张将军。这个将来就是我们讲到铁运，就是高铁的这种铁路建设啊，中国大陆可能就要输出，因为它有几个优势。第一个，它有经验优势，因为中国大陆已经盖了48000公里的高铁，那占全世界的高铁70%，它一个国家占70%，所以它的高铁建设是非常成熟了。那非常成熟，紧接着就知道了，那就是它的经济报酬规模就出来了，便宜。大概在中国大陆盖高铁大概它现在成本大概盖1公里的高铁大概15亿台币。你看它盖雅万高铁雅万高铁142公里，总共花了2190亿台币。你一除就知道，1公里才15亿台币，是非常便宜。所以其他国家跟中国大陆竞争呢，蛮困难的，因为成本很低，因为它是报酬规模大量盖就便宜了。那现在你看雅万高铁盖了之后，那个整个的雅加达到万隆，整个时间缩短，而且做了之后，觉得那个还蛮，他就说不会颠太多，很平顺，变成这个样。那现在中国大陆要盖泛雅铁路，泛雅铁路从昆明出来，有到越南的，有到辽国的。